中超第22轮将于明晚开打，其中广州恒大主场对战北京国安的比赛最具看点。作为联赛卫冕七连冠的恒大，在本赛季遭遇了前所未有的低谷，好在俱乐部快刀斩乱麻，间歇期大肆引援，在实力上再次跻身中超前三。而北京国安的势头也是极为强劲，因此这场比赛两队之间的较量堪比亚冠决赛对决。而客场作战的北京国安本赛季是中超球队表现最令人感到意外的，赛季初并没有向上海上港提出夺冠的强烈口号，而球队的目标仅仅是获得一个亚冠席位。21场比赛收获13胜6平2负，是16支中超球队中输球场次最少的球队，这也得益于他们整体的进攻端强大火力。而在 U23 球员使用上，施密特大胆启用21岁小将郭全博，这名小将也不负众望，在比赛中高扑低挡表现丝毫不逊老牌门将，但在这场关乎争冠的六分大战面前，似乎在门将方面也是国安最薄弱的一环。毕竟在此前的比赛中，郭全博没有迎来真正意义上的硬仗表现，此前主场对阵广州恒大的比赛中，郭全博并没有获得出场机会，而在对阵山东鲁能的争冠对决中，国安几乎全场围攻对手，因此后防线的压力也减轻不小。在这场对阵中超攻击群最为猛烈的球队，郭全博将要遭受最为严峻的考验，而施密特又会否继续使用 U23 门将，也是一个很大的挑战。如若郭全博不能发挥神勇，那么球队不仅会失去关键的三分，且在本赛季对阵恒大的比赛中胜负关系也处于劣势。若球队最终在赛季结束后积分榜上与恒大取得一样的积分，那么球队只能目送着对手再次卫冕成功。